猫咪极度缺爱后做出这4种行为，铲屎官千万要注意。一、看到碰瓷，猫咪突然在你面前梦出肚皮滚来滚去，说明猫咪实在太无聊了，它想邀请你陪它玩。一起玩，一起玩。2、粘人，猫咪突然变得粘人，你走哪它跟到哪，说明它已经非常缺乏安全感，急需你的陪伴。陪我玩一会嘛。3、用头蹭你，猫咪总是用头蹭你，说明猫咪非常依赖你，如果你不理它，它会觉得你是不是不需要我了？4、干扰你，猫咪总在你工作时候想方设法干扰你，打翻你东西，甚至趴键盘上，说明猫咪想引起你的注意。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